8月22日，一个离谱词条直接冲上微博热搜。第一，台湾一档节目里的奇葩言论看得全网哭笑不得，看似搞笑的段子背后藏着两岸最真实的认知隔阂。台湾嘉宾廖美然在节目里一本正经瞎科普，说北京夏天42度高温，全程几乎没有冰箱，饭店也不用冰箱，本地人从来不喝冷饮，顿顿吃超辣饭菜，还把自己嘴巴吃破了。这话当场就连主持人都听不下去，直接甩出北京家庭的冰箱实拍图，满满一冰箱食材，狠狠打脸这套离谱说辞。但这段荒谬视频还是火速传遍全网，网友对此评论：他是清朝去的北京吗？很多人当段子看，但这言论离谱到让人无语，每一句话都是错的，和现实完全对不上。北京普及冰箱已经30多年，早在1991年，当地家家户户就已经配齐冰箱。2025年全国冰箱普及率突破 100%， 每百户家庭拥有 106.6 台冰箱，很多家庭都是2台起步。更别说中国是全球冰箱制造大国，一年生产9000万台冰箱，行业估算全国总保有量高达5亿台，全世界约60%及以上的冰箱都是中国制造。说北京没有冰箱纯属睁眼瞎编。饮食方面更是无稽之谈，北京主流菜系是京菜、鲁菜，口味清淡，根本不吃重辣。嘉宾大概率只是随便吃了一家川菜馆，就以偏概全，谎称全北京人都吃辣。最离谱的是，这个嘉宾是正经来过北京的，受当地医院邀请专程到访，亲眼看过真实的北京，还能说出这种脱离常识的假话，根本不是不懂，是故意乱讲。从吃不起茶叶蛋，吃不起榨菜，到高铁没有靠背，再到现在的北京没有冰箱，岛内的奇葩谣言从来没断过。这根本不是偶然，是刻意制造的结果。台湾很多政论节目根本不讲事实，只讲流量。大陆话题自带热度，越是离谱，越是荒唐的言论，越容易火，越容易涨热度。这些嘉宾根本不在乎真假，只为博眼球、赚收视。哪怕当场被打脸，只要话题出圈，节目就赢了。说白了，所有奇葩发言都是为了流量刻意编造的。同时，很多台湾民众陷入了认知误区，心里先认定大陆落后，眼睛就只会找负面细节，自动忽略所有繁华先进的真实场景。最核心的问题是岛内的信息环境太封闭，当地媒体只会放大负面消息，刻意隐瞒大陆的发展现状。普通人看不到大陆真实的生活日常，只能看被筛选、被篡改的二手信息，长期活在虚假信息里，自然就养成了满身偏见。一代代传下来，离谱谣言就成了部分人眼里的真相。网上再怎么嘲讽互怼，都改变不了偏见。真正拉大两岸认知差距的是近些年越来越少的民间交流。以前大量台湾人来大陆工作、读书、旅游，亲眼看过之后，偏见自然就没了。现在往来变少，很多年轻人一辈子没跨过海峡，只能被虚假信息洗脑。就算未来两岸统一，硬件问题可以瞬间解决，几十年积累的认知偏见也不可能一夜消失。北京没有冰箱不是简单的笑话，它赤裸裸暴露了两岸长期分隔留下的裂痕。最可怕的不是一句假话，是能容纳假话、传播假话的舆论环境。消除偏见从来不靠吵架，只靠亲眼看见。只有更多人跨过海峡，真正了解彼此的生活，这些荒唐的刻板印象才会彻底消失。